福爾摩沙國際女排邀請賽後禮拜就要比賽咯。邀請賽本地是咱女子排球隊佇咧亞運進程的重要比賽。不過，這排球協會20收到國際排球總會回函，講台灣隊和香港隊是國家隊無符合出賽規定，咱就要趕緊來改變隊伍。也那新上任的秘書長黃鳳欽就表示，因為邀請賽唔捌發生這款的情形，會佇咧年會頂頭下面溝通，避免類似的問題擱再發生。亞洲六強匯集新北，為亞運熱身，中華排協10倍由新理事長潘玉良、秘書長黃鳳欽，甲中華女排主力選手再一次宣傳福爾摩沙國際女排邀請賽，能夠為我們在亞運會前能夠組織一個這麼好的熱身賽，也能讓中華女排在台灣的球迷粉絲面前，能夠好好展現出目前現階段的整體的實力水準狀況。這個日本、泰國、菲律賓、香港、越南、澳洲名次女排隊，在7月30到8月初日要點新莊體育館拼輸贏。不過最近亞洲排球聯合會提醒排協，可能違反着國際排總的新規範，建議向國際排總提出豁免申請。排協20日就消息，邀請賽會使辦，不過每一個球隊攏袂當有國家代表隊的選手參加。過去也沒有收到FIVB 或者是亞排聯的通知說國家隊不能夠參賽，所以我想這個是今年我們共同會遇到一個突發狀況。因為香港嘛是國家代表隊，袂當參加比賽，排協趕緊協調，改由實力堅強的企業隊，日營造女排隊甲大選排球聯賽季軍高師大女排隊比賽。買有售票的民眾會當申請免手續費專業退票。排協講，越南、韓國冇同款的情形，會伫8月亞排聯的年會溝通。既然要有這樣子的一個主動申請豁免的一個流程來說，應該也要把相關的資料準備啊，或者是一些細則，都必須要跟各國的排協來這邊來去做溝通。排協講，亞運女排培訓隊袂當參賽，不加可笑，馬向正人核實的講，經過這個事件，已經就舉辦國際性的比賽的申請甲流程再一次確認，避免類似的情形擱再發生。記者綜合報道。